好，第七题，第七题，phone，一个电话 phone，两个呢？S 掉了，可以变成 phones，哎 phones，应该都会吧？这个你们小学就开始一直做，一直做，一直做，错了的话就改一改咯。好，然后好了的人，你们现在可以做八到十四转哈，来。一样，给我们三分钟啊，43分我投入的啊。好了吗？43分，讨论啊。给第二题，sandwich，名字。这个三明治叫什么？加什么？加 S 还是加 ES？嗯。对，加 ES 啊，变成 sandwiches，sandwiches，这三明治。第九，nurse 一位护士，两位以上呢？我们家。Nurse，你是不了啊，变成 nurse，OK，变成 nurse。好，第十，elf，elf 就是精灵，懂吗？那个耳朵尖尖那个精灵啊。好，一个精灵我们叫 elf，很多个嘞。看啊，它后面是 f 啊，刚刚我们也做到了，对不对？f 的话就要把它变成个调，就变成什么？es，对不对？所以一个 elf，我们叫 elf，很多个我们也是叫 elf，不过它写法不一样，变成 elves，OK，elf。好，第十一 phenomenon，OK，phenomenon 就是自然现象，OK，一个自然现象，好像我们讲明rainbow，OK，rainbow 就是其中一个自然的现象嘛，OK，rainbow is。One of the phenomenon, OK? 如果有很多个类，好像我讲着哦，彩虹啊，极光啊，然后讲着月食，讲着很多个啦，两个以上啊，我们每次都读到了 phenomenon。
那可以变成那 ，OK P A E N O M E N A phenomena。OK， 所以我每次读的 phenomena 就是在讲这两个以上的 OK phenomena 现象，一个现象。如果你讲了一个罢了，就是叫 phenomenon 啊 ，OK phenomenon 是自然现象的意思啊。好，十二 criterion， OK criterion 就是标准。OK， 标准啊，好像以后不，好像你去参加什么比赛啊，还是参加什么活动啊，它有一个 criterion 给你，就是有一个标准，你要跟着它的标准。OK， 好，一个标准我们叫 criterion， 如果有很多个呢，通常你去比赛哦，或者是参加什么活动，它都是会写跟上面那个一样的 ，on 就变成 a， OK， 变成 criteria。criteria， 通常你去比赛啊，或者是参加什么活动啊，它的标准不可能只有一个罢了的嘛，对不对？可能他讲哦，你要符合这个年龄，然后你要身高要多少啊，那你体重要多少啊之类的，我是讲这其中一些活动啦。OK， 所以有很多个以上的，我们通常都会叫 criteria。OK， criteria， 所以你看到它共同点了，通常 on 哦，它 plural form 的话都会变成。A 的看到吗 ？A 啊、哦，看到吗？好，下一个 village 就是甘榜 ，OK， 甘榜乡村一个 village 我们叫 village 啦，两个以上呢？加 ，yes 啊，对不对 ？village，OK、okay, 变成 villages。Okay, 玩具，很多个玩具就是加 s 表那个懂吗 ？toys， OK， 这些 toys 啊 ，boys 啊，男孩呀、啊，这些就是比较我们平时做，因为我们做惯了嘛，我们知道它是加 s 表的 ，OK。如果平时那些字啊，它后面是 y 的话，然后 family 啊，会割掉变成 ies 的。OK， 所以这些 plural form 啊，它没有讲指定哦，全部 Y 就一定要割掉 Y 变成 IES， 它是大多数都是这样罢了。OK， 所以这些东西你都是要去做多看多，你就会记得了的啦。OK， 没有的死背的、啊、英文。OK， 改了没有那些答案？没有做到的话，你写下去啊。好了啊，好了，我下去啦。OK，C 这边呢、啊、是讲这 collective 就是收集的意思嘛 ，collective 就是一群这样子 ，OK， 一群这样子啊，好像这个，假象。刚刚我们讲到嘛 ，uncountable 那就是不可以数的，好像 water， 我们不可以讲 a water 或者是 an water 的嘛，对不对？所以我们讲 some water 或者是 any water 这样子 ，OK？ 如果你要拿来用成变成数的话，像这个 example， 你看本来 water 不能数的嘛，对不对？可是我把它变成，如果加一个 collective 的 drop 这样子啊，就会变成 a drop of water， 一滴水。OK， 一滴水啊 ，OK， 所以下面有很多，等一下啊，这个不是，这个刚我们讲了的，好，这里，所以你看啊，这里就是叫 collective，OK、okay, 啊 ，workman 就是一群工人，就是好像我们所谓的量词啦，其实 ，OK， 量词这样子啊 ，OK， 你就讲 a gang of workmen 这样子喽 ，OK， 其实这里有很多啊。老师也不会的 ，OK， 其实很多东西有些啊，老师都不完全不懂的 ，OK， 所以这些东西我们都是要多做的啦，没有办法的 ，OK， 你不会讲哦，我去背它死背它，不能的 ，OK， 就是要多做多看，你自然而然就会了啦 ，OK， 就好像你玩 game 这样啦，你不可能哦玩第一场有东西背，然后我进去玩我就会赢的嘛，不是的嘛，对不对？每一关。你要去打，你都要玩第一次玩了哦，输了，原来是要这样子才可以赢的，然后你再去玩才会赢的嘛，对不对 ？OK， 所以这些也是玩 game 一样的啦。OK， 多做多看多读，你才会的。
OK， 有很多啊，这里。All right， 这边有十题，你 try 做一下。然后这个选项啊，上面这里有十个选项，其中一个这个 what 啊，把它改成 audience， 改成 audience， 没有 what， 没有一个是适合 what 的。OK， 你改成 audience， 然后你猜啦。猜一猜啦，把那个答案填进去啊。看看你 galaxy 是什么？银河对不对？银河系在天上，哎，在天上不啦？在那个叫什么了啊？宇宙那边的 ，OK galaxy。然后你看这里哪一个东西是在宇宙的 ？OK， 它的样子就是配合它的啦，适合它的。OK， 猜错，做罢了。你不会你就猜啦，就可以猜。有些是。适合的就在这里啦，等一下我们再一起讨论 ，OK？ 好，来做一下一到十小飞的广播机是啊，你才去买的？
好了吗？OK， 来看第一题啊，什么 of wolf？ OK， wolf 就是狼，可以狼啊，狼群啊。这里要讲一群狼，所以你觉得哪个比较适合呀、啊？嗯，没有猜到什么答案吗？可以是用在a pack， OK， a pack of wolf， 一群狼。所以我们这里做了啊，你下次可以就是你读起来，你自己大概记一下咯。哦，所以下次你看到哦 wolf， 你就知道它的量词就是比较适合用在这个 pack 的 ，OK？ 因为有一些它的量词哦，可以用可能三个以上，就是除了 pack 啊，可能可以用其他的量词的 ，OK？ 跟国语一样的啦。这题来 ，a 什么 of beauties， 就是那种。美人啊，好像选美比赛那种小姐啊之类的啦 ，OK， 和美女啦 ，OK， 一群美女来 ，Beauty 是用哪一个啊？嗯，你们有猜吗？你们有做吗 ？OK， 用哪一个？OK， 这里适合的是。Baby 啊 ，OK， a baby of beauties， a baby 就是一群的意思咯 ，OK， 一群一批或者是一团这样子的意思 ，OK， 所以 a baby of beauties。好，第三题是 cloth， OK， cloth 就是衣服 ，OK， 衣服。啊，好，用哪一个？你觉得可以用哪一个啊？嗯，这里哪一个量词哦？它有衣服的意思的，就是套装衣服，就是这个 ，OK， suit， OK， suit 我们可以讲是西装啊，或者是衣服，或者是套装，套装就是上面下面一 set 的，就是叫套装啊 ，suit， OK， 所以你看 cloth。suit 也是衣服，也是衣服，所以 a suit of， OK， a suit of， OK。好吗？好，第四题，什么 of musicians 就是音乐家 ，OK， 音乐家 ，OK， 通常音乐家都是一根一根出来的嘛，像那种有看过吗？那种音乐会，有人在台上指挥，然后上面那些又有些是拉 violin 啊，有些是拉大提琴的 啊对 ，OK， 我们用 band， 你懂 band 是什么嘛？乐队嘛 ，band 乐队，所以它跟 musician 是。差不多有关系的，对不对？有 related 的、啊，所以 a band of musicians， 对了 ，a band of musicians。好，第五题，什么 of geese？ geese 就是鹅 ，OK， 鹅。这里来适合鹅啊，一群鹅。Okay, 答案是 gaggle 啊 ，OK gaggle， a gaggle of geese， a gaggle 的意思就是鹅群的意思，就是那边一群鹅嘛 ，OK 那群鹅我们就是叫 gaggle， gaggle 就是讲是那一群的鹅，所以一群鹅的话我们就用 gaggle of geese 咯 ，a gaggle of geese 啊，嗯，
六题 ，A summer of stars， 然后给他们 tips 好啊 ，OK， star 是什么？星星嘛 ，galaxy 就是银河，对 ，OK， galaxy of stars， OK， a galaxy of stars， 就是银河系的星星，就是天上那些星星啊，我们叫 a galaxy of stars。第七题 ，A sum of money， 哎。大家，一个错误，对不起。哦，第二啥？不要那个，这习跟这个练习一样。哦 ，money 啊，一点一点的钱啊，我们用这个的。What？ 我的练习它的那个题目有一题不一样的，你可以说我叫你改掉。两擦掉啊 ，OK。第七题是 a what of money，OK、okay?。What of money 是一点一点的，一点一点的钱啊 ，OK， 用 what 啊。好，第八题 a 什么 of employees，employees 就是员工 ，OK， 员工。你看上面有一个字，也是叫员工嘛，同义词来的。就是什么 employees？ 嗯 ，Hello， 答案了吗 ？Staff of employees 也是员工的意思 ，employees 也是员工的意思。Okay， 所以我们要讲一群员工，所以比较适合的就是用这个 staff of employees。好，第九题，什么 of native 就是土族或者是本土人的意思，就是在那边土生土长的、啊、土族 native。OK， 是适合用这个 tribe， 这个 tribe 啊 ，a tribe of native。tribe 单单哎 ，sorry 没有 s 啊 ，OK， tribe 单单一个字啊，它是族群一个部落的意思。OK， tribe 是一个。我的意思啊，就是在一个像是死人啊，啊，阿斯里还在阿斯里的岛里面，他们不是有一个部落一个部落的吗？好像这个是什么部落什么族群，这是什么部落什么族群，他们都是叫 tribe， 它就是部落族群的意思，所以那就是讲的本土人土族，就是用这个 collective 叫 a tribe of native。好，这个 friends 朋友 ，OK， 一群朋友，我们叫 a party of friends， 我都会开 party 啊，一起玩的嘛 ，OK， a party of friends。OK 吗？来改一下答案啊。好啦 ，OK， 好了，来，我们来看下面这个一到十的 ，OK， 一到十的选罢了 ，OK， 送你写啊，选罢了，这条线你可以选你自己喜欢 ，OK， 来做一下，你不做你就踩啦 ，OK， 踩罢了，踩了，等下我讨论了答案，我就再自己读一读啦，嗯。给你们三分钟啊，因为这是只是圈或者是画线罢了的。
好啦，起来，我们来看第一题。什么 of？ 什么 of？ 啊？Panel, okay, a panel of expert 就是那种专家，知道吗？ Okay, 像你像你做一样事情，你天天煮饭煮饭煮饭 ，OK， 我们可以讲哦，你已经是 expert 了，就是你已经很厉害在煮饭了 ，OK， 专家这样子的意思啦 ，OK， a panel of expert 啊，比较适合他的 collective noun。第二题，什么 of tools 就是工具。懂吗？工具啊，你爸爸要修理什么一个工具箱，对不对？里面有那什么螺丝拜啊，还有什么什么锤子啊之类的，一 set 的，对不对 ？OK， 我们讲一 set 的嘛，所以是 a set of tools，OK，、okay? 一 set 的工具。Okay? Bill 啊 ，Bill 是一捆，好像比较适合用在棉花 cotton 啊，懂吗？然后你受伤啊，就是一捆棉花的咩包住的，然后你把那个棉花衣，那个我们用 Bill 啊 ，OK， 那个用 Bill。所以 tools 的话，工具是 set， 我们用 set 来 a set of tools。好，第三题，什么 leopard 就是跑嘛 ，leopard 会跑会跳这样子，对不对？所以比较适合我们是用这个 a leap of leopard， 就是跳的意思，跳跃的意思。Okay， a leap of leopards。Okay， leopards 啊， a leap of leopards。好，然后。这个 troop 啊 ，troop 是好像一群 ，OK， 或者它是比较适合用在军人呐、啊，用在那种 army 身上的一群军人 ，a troop of army 这样子 ，OK， 因为 troop 本身哦就是军队的意思 ，OK， 好来第四题，什么 bacteria 就是细菌 ，OK， 细菌啊，大家懂吗？细菌，细菌我们其实用 a culture of。culture 我不知道是文化的意思，它还有另外一个意思哦，就是培养。OK， 你写下去啊，你不会培养，懂吗？培养。OK， 其实细菌是需要培养嘛，在我们身体也好，在外面也好，跟人家做实验也好，也是要培养那个细菌的。OK， 改一个，我们变越来越多，越来越多啊。OK， 所以culture of bacteria， 这个 brood 哦是一窝的意思，那用在那种鸡身啊，一窝蛋啊 ，a of chicken， 一窝的鸡。所以 brood 比较适合用在一窝鸡啊，是一窝鸭之类的。OK，a brood of chicken 比较适合用在 chicken 上面啊。OK， 因为 brood 的意思是一窝的意思啊。So for bacteria 我们比较适合用 culture 啦。OK， 好，我先讲到改一下第四题啊，我先讲到第四题先，因为已经9:11了。好，先到这边先。OK， 我们直接先到这里先啊。我下个礼拜我们再继续下面的 ，OK， 5-10这样子啦。好，然后来你们可以，好多人你们可以去休息啊。等下9:20，请大家记得进你们的国语课啊。OK， 拜。